时代中天跨界演出。哦，明星接力开唱的宣传花博，来看到除了林志玲之外，那么其他的歌星其实唱得还不错了。台北市政府呢，这次是比照了跨年晚会的规格，请到了不少 A 咖的明星，花博大使 SH 是大跳花博舞，力尬500的经典花朵舞，还有超级天团五月天、小天王周杰伦都来助阵唱压轴了。将近6年没有到台北市府广场演唱的周杰伦，带着花博机器人当整场花博演唱会的最大压轴。这一套衣服是为了跟你搭配的，这个衣服的花，哇，好花哦。周董穿的花花绿绿来替花博助阵，负责花博舞的宣传大使 SHE 现场直接教学。电影开始。看不到，找不到，等不到你的一秒。伍佰也要来秀一手，跳的可是花朵舞。3个小时明星接力演唱会，要提前引爆花博热闹气氛。中天新闻郑仁中、曾毅平台北报道。